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节目，我是小雨。我是小陈。最近我发现一件挺有意思的事，越来越多的外国人专门跑来重庆旅游。对，重庆现在在网上特别火，好多外国人专门拍重庆的旅游视频，看的人特别多。说到重庆为什么这么吸引人，有一个特别直接的例子。你知道重庆有一条轻轨是直接从一栋楼的中间穿过去的吗？没有绕道，也没有架高，就是从楼的中间穿过去，车站还在楼里面。什么？车站还在楼里面？那坐电梯就能上车了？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。很多外国游客专门跑去楼下面拍照，就为了看轻轨从头顶开过去的那一瞬间，发到网上特别受欢迎。光听这一个例子就知道重庆这座城市跟大家平时住的地方很不一样，难怪现在这么多人想亲自去看看。今天我们就好好聊一聊重庆这座被叫做山城又被叫做雾都的城市。先说说山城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。重庆整座城市是建在山上的，路很少是平的，到处都是坡和台阶。有个朋友第一次去重庆玩，手机地图说目的地就在眼前，可他抬头一看，那栋楼在山坡上面，要爬200多级台阶才能到。走了半天，他说自己每天在重庆比在健身房锻炼还累，走完以后腿疼了好几天。而且重庆本地人自己也说，在重庆走路从来没有真正的平地，出门要么在往上走，要么在往下走。更有意思的是，因为地面高低不平，重庆很多楼房是两边都是一楼。什么意思？一栋楼怎么会有2个1楼？就是说，你从这条马路进去是这栋楼的1楼，可是绕到另一边的马路，那栋楼的最高层正好又跟马路一样高，看起来又是1楼。哦，我懂了，因为整座山是斜的，楼是顺着山坡盖的，所以两头看起来都像是最底下那一层。对，重庆人管这种感觉叫八地城市，就是说它比一般的城市多了好几个方向，怎么走都有新鲜感。我们前面说的那条川楼轻轨就是八地里最有名的一个例子。除了它，重庆还有很多马路是上下2层，甚至3层叠在一起。有的地方你在地图上看着2个地点离得很近，可实际走过去要先下几十级台阶，再绕一大圈才能到对面。所以很多外地朋友第一次去重庆都会说自己像进了一个迷宫，手机地图都跟不上这座城市。除了轻轨川楼，重庆还有一个别的名字叫桥都，因为整座城市被2条大江分开，光是过江的大桥就有几十座，每隔一段就有一座样子不一样的桥。是不是因为桥太多了，本地人过江都不用绕远路，开车几分钟就能从这边到那边？对，而且很多桥晚上会开灯，跟江边的高楼连在一起，也是重庆夜景很重要的一部分。除了山城，重庆还有一个名字叫雾都。这个名字是以前留下来的。重庆夏天很热，冬天又很潮湿，早上经常起雾，尤其是江边，雾一大，对面的楼都看不清楚。现在因为城市变化了，起雾的天数比以前少了很多，但这个名字还是被大家一直叫着。而且重庆的夏天特别有名，是有名的火炉城市之一。夏天最热的时候，本地人会开玩笑说，走在外面就像被放进锅里蒸一样。听说到了晚上，大家还会搬个小板凳，坐在河边或者路边乘凉，一边摇扇子一边聊天，这也是重庆夏天的一种生活方式。说完地形和天气，我们再说说重庆最漂亮的地方——两江交汇。重庆有2条大河，一条是长江，一条是嘉陵江，它们在市中心的朝天门那个地方碰到一起。2条江的水颜色其实不太一样，碰到一起的时候能看到一条很清楚的分界线，特别神奇。很多人专门跑到江边就为了看这条线。到了晚上，2江边上全是灯光，江面上还有很多船在开，从高处往下看，感觉整座城市都在发光。很多人都会专门坐缆车过江，就是重庆有名的长江索道，一边坐车一边看夜景，据说这是重庆最受欢迎的体验之一。坐索道的时候，脚下就是江水，
两边是灯光很亮的高楼，很多第一次坐的人都会紧张地抓着扶手，可下车以后又忍不住想再坐一次。还有一个地方叫洪崖洞，是顺着山边盖起来的一整片房子，一层一层叠在一起。晚上灯全部亮起来的时候，很多人说像是走进了一部动画电影里。我听说洪崖洞人多的时候特别挤，但大家都愿意排队进去，就为了拍一张跟灯光的合影。重庆除了这些现代的地方，还留着一片老街区，叫磁器口古镇。那里的路是用石头铺的，两边全是老房子改的小店，卖各种小吃和手工做的小东西。走在里面，感觉一下子回到了很多年以前。我听说磁器口最有名的是一种麻花，很多人去玩都会买一大包带回家送朋友。对，古镇里人特别多，尤其是节假日，走2步就要碰到别人，但大家好像都不着急，慢慢逛，慢慢吃，气氛特别热闹。如果想感受重庆热闹的一面，还可以去解放碑，那是重庆市中心最热闹的地方，高楼、商店，各种牌子的店都集中在那一片。解放碑本来是一座纪念性的建筑，周围慢慢开满了商店，现在成了年轻人逛街、约会、吃饭的地方，晚上灯光特别亮。好，说了这么多风景，也该说说重庆最让人想念的东西了，吃的。说到重庆，第一个想到的肯定是火锅。重庆火锅又麻又辣，用的是一种分成好几块的锅，方便一起煮不同的菜，还能分开辣的程度。听说重庆火锅最早是江边的工人发明的，把便宜的食材丢进又麻又辣的汤里煮熟，图的就是让身体暖和，一直传到现在，变成了重庆最有名的味道。本地人吃火锅经常吃得满头大汗，还一边喊辣一边说好吃，特别过瘾。外地朋友第一次尝试，往往辣得直喝水，可吃着吃着又忍不住想再吃一口。除了火锅，重庆小面也很有名，一碗面加上辣椒、花椒和各种调料，价格不贵，很多人每天早上都要吃一碗才有精神。我听说光是小面的调料就有10几种搭配，每家店都有自己的做法，本地人对哪家好吃，个个都有自己的看法。还有一种叫酸辣粉的小吃，也是又酸又辣，特别开胃，很多人当做下午的点心，随便找个路边摊坐下就能吃一碗。对，重庆人对辣真的是有自己的坚持，很多外地朋友都好奇，问他们天天吃这么辣，胃受得了吗？本地人往往笑着说习惯了就好，没有辣椒反而觉得少了点什么。说到点火锅，还有一个小知识，可以现在教给大家怎么点辣的程度。对，重庆火锅一般分几个辣度，微辣、中辣、特辣，有的店还有不辣的锅。我们可以模拟一下点菜的场景，假设你走进一家火锅店，服务员会先问你，请问几位，辣不辣？这个时候如果你怕辣，可以说我们要微辣谢谢。如果你比较能吃辣，可以说给我们来中辣。要是你想挑战一下，就可以说我们要特辣，越辣越好。不过特辣是真的很辣，第一次去的朋友不建议轻易尝试。除了辣度，服务员可能还会问要不要香菜。如果你不喜欢，可以直接说不要香菜，谢谢。学会这几句，去重庆吃火锅的时候，就能顺利跟服务员说清楚了。说到重庆，很多人会拿它跟旁边的成都比较，两个城市离得很近，但感觉不太一样。成都给人的感觉更慢、更放松，重庆给人的感觉更快、更有活力，连说话的语气都不太一样。重庆话听起来更快、更直。不过两边都爱吃辣，也都有火锅，只是重庆的辣更直接，成都会在辣里加一点麻，味道更复杂一些。所以很多人喜欢把两个城市连起来玩，坐高铁1个多小时就能到，一次旅行体验2种不同的感觉。最后我们再学几个重庆话里的小知识，挺有意思的。第一个词是雄起，意思差不多是加油。以前看足球比赛的时候，全场观众一起喊雄起，声音特别大，气氛特别热烈。第二个词是要得，意思是可以或者行。你跟重庆人商量一件事，他觉得没问题，就会说一句要得，特别干脆。还有一个词叫巴适，
意思是舒服，很棒。吃完一顿火锅或者晒着太阳喝杯茶，重庆人就会说一句巴适得很。这几个词现在很多外地人也学会了，去重庆玩的时候说一句，当地人听了都会觉得特别亲切，一下子拉近了距离。说到重庆人，他们说话的语气经常又快又冲，第一次听可能会以为在吵架，其实只是聊得起劲，心里没有一点别的意思。这种直来直去特别热情的性格，让很多人觉得重庆人特别爽快，特别好交朋友。对了，重庆还有一个特别的地方，很多以前的防空洞被改成了火锅店和茶馆，进去的时候凉凉的，特别适合夏天。一边坐在防空洞里吃火锅，一边听老板讲这个洞以前的故事，也算是重庆才有的一种体验了。除了轻轨穿楼，重庆还有一个特别有名的交通设施，叫皇冠大扶梯。那是一段露天的自动扶梯，据说是世界上比较长的室外扶梯之一，专门用来连接山上和山下2条马路，本地人上下班天天都要坐。很多游客也会专门去坐一次，站在扶梯上，一边慢慢往上升，一边看着整条街道在脚下展开，特别有意思。而且啊，重庆不只是本地人生活的城市，它还是长江三峡旅游的起点。很多游轮都是从重庆出发，沿着长江往下开，一路看三峡的风景。坐几天游轮，从热闹的城市慢慢开进两边都是高山的地方，江面越来越窄，风景也越来越好看。很多人说这是一辈子都忘不了的体验。如果打算去重庆玩，最好避开夏天最热的那段时间，选春天或者秋天去，天气舒服很多，逛景点也不会那么累。春天的时候，江边的花开了，气温也刚刚好。秋天雾气比较少，天空比较干净，拍照也特别好看。很多喜欢拍照的人专门挑这个季节去。说了这么多地方，我们干脆假设一下，如果一天之内要把重庆逛个大概，会是什么样子？好啊，我来试着安排一下。早上可以先去磁器口古镇吃一碗小面，再买包麻花当零食。中午的话，可以去解放碑逛逛商店，感受一下重庆热闹的一面。到了下午就去坐一趟轻轨，专门体验一下穿楼的那一段，顺便看看沿路的江景。晚上就更精彩了，先去洪崖洞拍照，看那一片叠起来的灯光，再坐索道过江看夜景。最后当然是吃一顿火锅，坐在锅前又麻又辣的吃一顿，一天就算过得很完整了。光是听你这么安排，我都想立刻订机票飞过去了。对了，最近几年好多年轻人开始说重庆看起来特别像科幻电影里的城市。因为晚上的灯光，一层一层的楼房，还有从楼里穿过去的轻轨，放在一起看，确实很像电影里才有的画面。也因为这样，重庆这几年在网上特别火，很多人都会专门拍一期重庆一日游的视频，跟我们今天聊的内容有点像。我们最后来一个重庆小知识问答，看看今天你听得认不认真。好啊，你问吧。第一个，重庆有2个名字，一个是山城，另一个是什么？雾都，因为以前经常起雾。对，答对了。第二个，那条穿楼而过的轻轨靠近哪个地方最有名？就是李子坝那一段，很多人专门去拍照。也对。第三个，重庆火锅用的是什么样的锅？分成好几块的锅，方便区分辣的程度。完全正确。最后一个要得，在重庆话里是什么意思？意思是可以或者行，特别干脆的一个词。太棒了，看来你今天真的认真在听。今天我们从山城、雾都聊到两江、夜景，又聊到火锅、方言和重庆人的性格，算是把重庆认认真真介绍了一遍。从那条穿楼的轻轨开始，到最后这几句重庆话结束，是不是感觉这座城市处处都藏着惊喜？如果你去过重庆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，你印象最深的是哪个地方？如果还没去过，希望今天的节目能让你对这座城市多一点期待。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再见。